来乡亲啊，继续来到花莲的灾区，光复乡的敦和路是这届受灾上严重的所在之一。有不少沙雕超人志工来帮忙，甲徛在厝内底烂土甲废弃的家具清出来道路顶，讲这个敦和路拢变做粪扫山一条街路，而且是拖200公尺长。华视的记者看到一个灾民阿嬷，为了要找健保卡，甲厝内底一寡物件，是惊险爬起哩一层楼高的烂土堆面顶，有够危险。现在通通人家救助的了，出万了。看到真垃圾的厝，阿嬷讲讲脑壳啊甜甜甜，闪着无奈的眼神，目屎强要连落来。爬起的比人搁较悬的烂土，边仔人挡袂牢，看甲呛冷汗。不过对阿嬷来讲，找到厝里的物件比家己安危搁较要紧。家己遐的烂土尾条，就含起珠啊、马卡、落管埋，因为大水进来，下当用的家具剩无偌济。找我需要的东西呀、像是什么？乱找啊，看到就我自己的我就拿。真无简单，找到记者去遐，煞晓袂着家己的健保卡，规间厝愈加卡，阿嬷无奈讲，7、80年拢无看过这个画面。规排徛家厝伫咧1楼过拢叫落管埋坎咧，这工真济工斗3工，总算甲厝内烂土拢变到敦和路。过去整齐清气的敦和路，即马煞变做粪扫山一条街。敦和路上这些从民宅清出来的淤泥堆叠了大概有1层楼高，而且蔓延了200公尺。这些清消工作还在持续的进行当中。不过，这个惊到人的粪扫和烂土到底要安怎处理？为了避免交通阻塞，跟国军去合作，在晚上的时候，大概从晚上8点之后开始，就是所有的山猫怪手休息之后，开始进行这个道路旁边清淤的动作，一直到结束。虽然门口口的烂土阿兵哥会当斗清分，不过受损的工园嘛是靠家己一步一步慢慢啊中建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